男人只是驱赶了一下酒馆的猫咪，没想到此举瞬间让一伙暴徒有找茬的理由。毕竟艾丽是个外来人，一举一动都会受到大家的注意。果然，暴徒找上他。That was my cat. Fine specimen. 尽管艾丽自责的道歉，声称只是吓走他，并没有恶意，但暴徒依然不依不饶，还出言嘲讽。That cat's been coming in here for 2 years. It's got more right to be here than you. 他并不知道沉默寡言的老实人往往蕴含着巨大的能量。I know who you are. Murderer of innocent travelers on the road. 原来就在来小镇的路上，艾丽目睹这伙暴徒为了抢夺资源，残忍杀害了无辜的幸存者。要不是他们手中有枪，艾丽早已手刃这帮土匪。她只能气愤地边压制自己的兽性，边做祷告。从周围的环境可以看出，艾丽生活在末日废土之上，一场战争几乎让人类灭绝，整个星球满目疮痍。在这个暴力血腥的世界，金钱已经形同废纸，有限的物品才是幸存者们竞相抢夺的资源。由于食物匮乏，艾丽迫于无奈只能猎杀野猫充饥。虽然于心不忍，但为了生存下去，她不得不这样做。穿过昏暗冷清的无人区后，为了给自己找一双舒适的鞋子，艾丽打开一旁生锈的废车，顺着早已变成白骨的司机脚步摸去，发现已经被人拿走。可想而知，一双鞋子在这个世界都是稀缺物品。无奈他只好顺着焦土赶路，不久找到了一间破木屋，或许能够找到更多的资源。他手握土枪，一脚踹开门，环视一周才小心谨慎地进去。确认安全后，他开始寻找有用的物资，但满屋子厚厚的灰尘，似乎已经废弃许久。艾丽还想尝试接点水，然而只是他的臆想罢了。四处打量后，艾丽打开了另一个房间的门，眼前赫然出现一具吊死的男尸。想必生前他是多么的绝望。令人惊喜的是，他有一双完好的皮靴，艾丽赶紧换上，因为接下来他将带着一本人类信仰之书，寻找传说中的绿洲。穿上皮靴后的他兴奋地扭动起来。夜晚，艾丽吃着捕获的猫肉，把烤出来的油脂收集起来，用作护唇膏，这也是他久违的一次享受。随后他拿出随身听，伴随着舒缓的音乐，擦拭随身携带的武器，还拿出一包肯德基的湿纸巾，给自己擦洗身子。看样子艾丽还是个讲究人，但从背后的伤疤可以看得出，她经历过太多的磨难。睡前，艾丽拿着信仰之书，洗涤着自己的心灵。要不是肩负使命，她根本撑不了这么久。这一晚，她睡得很沉，醒来后发现随身听已经没了电。沐浴完清晨的第一缕阳光，艾丽继续踏上寻找绿洲的路。路途中，她发现一个女人正在卖惨，寻求帮助。要知道，在末世，任何一丝错误的怜悯都有可能让自己殒命。艾丽并没有第一时间上前帮忙，而是四处查看周边的情况。她早已闻到附近强盗的体味，果然一伙强盗从四面八方涌来。末世的人都没香皂洗澡，自然会闻到一股怪味。这伙强盗强迫艾丽交出所有物资，艾丽当然不愿这么做。强盗们以为只是一个再普通不过的老头，没想到此时上帝已经在向他们招手。在场的人都愣在原地，黑老头竟然这么狠！看来是吓得不轻，语无伦次的还要吻他。手下反应过来后，拿着各种武器扑了上去，而艾丽仅用短短5秒的时间，就送他们见了上帝。至于断手哥，艾丽自然让他安详的上路。搜刮完物资，艾丽还不忘祷告一番。女人见识到艾丽的勇猛之后，还想跟她一起走，然而艾丽并没有带上她。随后，她就看见暴徒抢劫的一幕。紧接着，她一路向西，来到了一个小镇。走在破败不堪的路上时，瞬间成为大家的焦点。这座城池已被一个名为卡耐基的蛇头控制，而艾丽的到来必将使小镇陷入腥风血雨之中。艾丽不远万里来到这座小镇，还没混个脸熟，就被当地的恶霸盯上。当然，艾丽也不是个软柿子，面对挑衅，拳头才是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生存下去的根本。艾丽警告他，以后少干点为非作歹的事。本打算吓唬一下收手，没想到这小子体质太差，瞬间倒地不起。艾丽深知摊上事，要想走出这间酒馆，今天是不大可能。一群暴徒立马围了上来，艾丽不紧不慢地边做祷告边卸下手套，内心压抑已久的兽性也一点点唤醒。随后在祷告声中，一个个送他们见了上帝。We're out of the ground we were taken for the dust we are. To the dust we shall return. 打斗的过程只看见脑袋满天飞，艾丽就没打算让他们进医院。片刻功夫，整间酒吧尸横遍地，而取水回来的索拉恰巧撞见这一幕。杀红眼的艾丽刚准备解决最后一个人时，被索拉及时制止。看着他清澈而又恳求的眼神，艾丽最终收手。这时，酒吧老板的手下基德气冲冲的而来，但被楼上的卡耐基制止。刚才的一幕他已尽收眼底，在这种乱世能遇到如此身手不凡的人，实属难得。于是他把艾丽请了上来，一顿拍马屁后，想让艾丽为自己做事，扩大小镇的势力范围。但艾丽还有未完成的遗愿，再说他也不想做这帮匪徒的打手，于是便委婉拒绝卡耐基的好意。卡耐基并没有因此生气，还大方地邀请他暂住一晚。这么多荷枪实弹的手下围着，艾丽也不好拒绝，于是便决定留宿一晚。回房后，他依然保持高度警惕，因为手中唯一的一本信
信仰之书，是许多人梦寐以求想要得到的。其中卡耐基最为疯狂，他搜刮来各式各样的书，就是为了能够找到它，好通过这本书来奴役幸存的人类。虽然每次都会失望，但有时也会有意外收获。今天他就得到一小瓶洗发水。要知道，在末世，水源匮乏，满地腐臭，已经让人类许久未闻过香味。而这么珍贵的物品，他却决定拿来犒劳虾姐。深夜，艾丽的房门被敲响，而来人正是虾姐。她为艾丽送上晚餐，而初次见面的艾丽还以为她假装盲人，随即试探一番，发现真看不见东西，便由抵触慢慢变得温柔起来。在感谢完虾姐送来的食物后，还不忘夸赞她身上的香味。虾姐摸了摸头发，眼睛瞬间湿润，这是她听过最好的赞美。虾姐走后，艾丽立马查验食物是否有毒。另一边，虾姐把刚才试探的情况告诉卡耐基，她觉得艾丽与众不同，不会留下来听卡耐基使唤。而卡耐基早已料到，准备用他的女儿索拉出卖肉体，拉拢艾丽。虾姐听后不停地哀求，可她只不过是一夜浮萍，卡耐基怎会理会她的诉求呢？这时，正在睡前阅读信仰之书的艾丽被敲门声打断，在得知是索拉后，她并没有立马放进来，而是赶忙把书藏好，然后才打开门。索拉目的很明显，直接开始上手整活。艾丽看清意图后，还有点手足无措，随即立马打开房门，要求索拉出去。索拉还第一次遇到这种正人君子，他怎么也不肯出门，表示如果出去，卡耐基肯定会伤害他的妈妈。艾丽还以为他们是一家子，索拉也把自己的遭遇讲给艾丽听，并表示今晚先让她睡在地板上，明天好回去给他们交差。艾丽看着水汪汪的大眼睛，不断哀求，也只好留下他。没想到这次好心让索拉不经意间发现床上的那本书，艾丽赶忙收起来，关于这本书的一切闭口不谈。尽管索拉不识字，急切的想知道，但艾丽依然默不吭声。在用晚餐前，艾丽忽然握紧索拉的手，开始祷告，这是索拉从未有过的体验。第二天一早，他就当着卡耐基的面开始拉着母亲的手做餐前祷告。卡耐基立马觉察不对，这些话语根本不像是文盲索拉所能讲出的。原来卡耐基早已听出这是信仰之书里面的内容。女孩撞见路边一名拾荒者求助，于是赶忙过去询问，但拾荒者却一反常态，在恐惧中不断哀求女孩离开。还没搞清楚状况，远处就出现一名壮汉，女孩见状拔腿就跑。这时对面又冲出一名瘦子，前后夹击下，女孩立马被抓住。随后2名强盗把女孩拖进水泥管，打算施暴，但荒郊野岭的，尽管她嘶吼到声音沙哑，也无济于事。女孩挣扎着奋力抵抗，但面对2名身强体壮的男人，只能是徒劳。然而就在2名施暴者刚要图谋不轨时，远处忽然射来一束箭。光头男还不知道从何处射来，四处查看后，刚一回头就领了盒饭。而行侠仗义的人正是艾丽，被救的女孩名叫索拉。2人之前在酒馆相识，小镇地头蛇卡耐基为拉拢艾丽，用索拉的妈妈作为威胁，强迫她出卖肉体。还好艾丽拥有强大信念的支撑，并没有对她产生兴趣。但为了不引起卡耐基的怀疑，艾丽收留了他。但正是这次机会，让索拉得知艾丽身上拿着一本卡耐基梦寐以求想要得到的书。然而当卡耐基通过卑鄙的手段得知后，开始立马寻找艾丽，可艾丽早已不见身影。于是卡耐基命手下全镇搜捕，却在五金店门口恰巧撞见。此时艾丽才意识到信仰之书的事被他们知道，看来这次他凶多吉少。卡耐基开门见山索要那本书，艾丽自然不会把世上唯一的孤本给他，扭头无所顾忌地朝远处走去。而高点的狙击手虎视眈眈，卡耐基下令让基德干掉艾丽。What are you standing around for?在艾丽精准的枪法下，周边的敌人瞬间被清理干净。此时手中的枪也没了子弹，随即他掏出喷子，朝着卡耐基的方向来了一发，弹片击中卡耐基的小腿，手下急忙把他扶了进去。这时远处传来婴儿的啼哭声，艾丽思考片刻后，竟无所顾忌地站了出来。而此时只剩下基德，他举枪对准艾丽，2人对视许久，基德竟然放下枪。此时也许他明白，人类的自相残杀只会让这个世界更加没有希望，也或者是他不想为一本破书杀害一位有信仰的人。艾丽就以这样的方式离开小镇。索拉也似乎有其他想法，艾丽继续一路向西，因为把书安全地带到那里，人类才有希望。路途中，索拉尾随而来，他也知道只有追随艾丽才能摆脱卡耐基的控制。但艾丽深知旅途危险重重，并不想带着他。可索拉知道卡耐基的取水点，此时艾丽也正好需要储备水，于是2人一同前去水源点。结束后，艾丽谎称墨镜落在里面，让索拉帮忙取一下，随后立马关闭铁门，把索拉困在里面。他这样做也是想让自己无后顾之忧。另一边，气急败坏的卡耐基要求立马抓住艾丽，但基德此时却不想再为一本破书而卖命，要求把索拉赏赐给他。为了尽快得到书，卡耐基便爽快答应。随后一行人驾驶着改装后的车前去围堵艾丽，而逃出来的索拉被强盗盯上，艾丽及时出现才救下他。经过这件事后，艾丽也不再驱赶他，和他一同向绿洲的方向走去。
这时卡耐基通过天空中盘旋的秃鹫，很快发现艾丽和索拉的踪迹，但夜晚即将到来，担心错过他俩，于是小队决定明天继续追击，这才给了艾丽和索拉独处的机会。索拉一直想要了解那本书的内容，开始艾丽还有些抗拒，随后便把书的来源告诉了他。原来这本书并不是艾丽拥有，当他感到迷茫时，脑海中总会出现一种声音，并告诉他有一本书可以化解。更神奇的是，还指引他找到了那本书，于是每天晚上他都会阅读。这一坚持就是30年，早已倒背如流。直到有一天，那个声音再次传来，要他带着这本书前往西边的绿洲，拯救更多身处绝望的人类，所以他才决定带着这本书一路向西。这样一说，索拉更加好奇。深夜，他趁着艾丽熟睡之际，打算偷偷看一眼那本书，然而被艾丽发现，并警告他以后不准再碰。第二天，两人继续赶路，卡耐基的小队紧随其后。由于末世没有好的医疗条件，他的伤势愈发严重。而此时，艾丽为了寻找水源，来到了一户农家，但没想到在普通不过的一间木屋里面却居住着可怕的人。他俩并没有注意警示牌上的文字。索拉四处查看，感觉不同寻常，周边荒无人烟，唯独只有这一处房子。艾丽也觉察到不对劲，但不找到饮用水，接下来根本无法继续赶路。于是他拿枪顶着敲门，在无人回应后，准备推门而入，没想到瞬间就掉入陷阱之中。行走江湖多年，艾丽首次见识到这种套路。随后一对老夫妻出门拿枪对准他俩，艾丽解释一番后，并没得到原谅，反而一旁的索拉让他们产生浓厚的兴趣，随即邀请他们进屋喝茶。艾丽嗓子都快冒烟了，听后两眼放光，可当品尝茶水后，差点没呕出来。但从老太太颤抖的手中，艾丽发现了异常。紧接着老头想带他们参观一下战利品，两人带着忐忑的心情望去，眼前一片密密麻麻的坟墓。艾丽才搞清楚这对老夫妻肮脏的勾当，原来他们专门诱骗路人，通过吃人肉存活至今，说什么艾丽都不愿留下。老头还想拿武器威胁，然而艾丽也掏出枪。就当两人刚出门时，看见卡耐基的小队正往这里赶，艾丽深知已无路可逃，于是准备和他们死磕到底。幸好老头的武器弹药充足，卡耐基开始喊话，要求艾丽交出书和索拉。僵持许久后，卡耐基失去耐心，决定强攻。这时窗口处忽然扔出一本书，基德打开查看，差点没吓尿裤子。大战一触即发，双方开始互射，火力谁也不落下风。基德见状，直接扛出火箭筒，一发过去，老太太当场去世。老头的怒火瞬间点燃，拿起步枪一通扫射，顽强的抵抗，不得不让基德拿出压箱底的加特林，伴随着雨点般密集的子弹打出，小木屋顷刻间被打成马蜂窝，没了掩体的庇护，艾丽和索拉当场被擒获。为了迫使艾丽交出信仰之书，卡耐基拿枪指着索拉的头威胁，这一下戳中了艾丽的软肋，随即便把那本书交给了他们。得到梦寐以求的书后，卡耐基爱不释手，艾丽在他眼里也没了价值，于是果断的开枪。艾丽就这样倒下，但仍然不甘心，不想这本书落入他人之手，不想世人在绝望中度日，更不想他所坚持的信念就这样不复存在。他努力地站起身来，若无其事地掏出小刀，想继续战斗，还想通过信念继续与绝望抗争。然而上帝并没有怜悯他，最终他还是轰然倒下，眼神中带着遗憾和惋惜。卡耐基的小队拿到书后扬长而去，而与基德同坐一车的索拉若有所思。随后他拿出口袋中的绳子，快速地勒住司机的脖子，车辆不受控制开始左右摇摆，而后又侧翻数米远。卡耐基见状立马掉头，这时索拉一把扯下司机，在看见座位上还有一枚炸弹时，立马向卡耐基的车队扔去。幸好卡耐基的车反应迅速，躲过一劫，可后面的车就没那么幸运，被炸飞数十米高。气急败坏的卡耐基立马冲向索拉，这时索拉刚准备发动车子时，被基德一把抓住，但他并没有阻止，而是拔出插入腹部的刀，缓慢地下车，朝着家的方向安然地闭上眼睛。他早已厌倦刀口舔血的日子，这一刻他的灵魂得到了安息。卡耐基看后心里五味杂陈，已经是这样一个破败不堪的世界，为何人类不反思还要自相残杀呢？随后他并没有再继续追捕索拉，而索拉驾驶着车找到艾丽倒下的地方，发现她并不在此地，于是索拉沿路寻找，终于发现了虚弱的艾丽。原来那一枪并没有打中要害，凭借着顽强的毅力，艾丽仍然没有忘记自己的使命。这就是电影为什么叫艾丽之书，它就是信仰最直接的呈现。经过长途驱车，艾丽终于闻到了海盐的味道，而她向往的那片绿洲也映入眼帘。在海岸的对面就是她要找的天堂。随后他俩划船进入里面，这里像一个巨大的博物馆，汇集着人类知识的精华，唯独缺一本圣经。艾丽的到来刚好弥补了遗憾。当馆长询问她书在何处，艾丽早已把整本书记在脑海里，她以口诵的方式让馆长一字不落地写下来，
而卡耐基打开那本书后，竟然是一张张白纸，后面才发现纸上刻着盲文，随即哀求虾姐帮他读出来。然而失去基德的保护后，卡耐基大势已去，虾姐根本没把他放在眼里，况且现在还是个瘸子。落寞的卡耐基看着自己一手经营的酒馆，就这样被曾经的手下瓜分，心里十分无奈。这一切到底是为了什么？而艾丽在口诵完圣经后离开了人世，但她留下了人类的精神和信仰。另一部经书也在一名小伙的口中朗诵出。故事的最后，索拉继承了艾丽的精神，踏上了宣传信仰之路。只有代代相传，人类精神之光才会永盛不衰。